您好，我是 Otis， 欢迎再次来到我的频道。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将向您展示如何使用 MKTX 自动发布到社区。首先，访问 MKTX， 选择发布功能，然后选择社区发布，接着选择您想要发布到此社区的账户。接下来，在此页面上将时间设置为30到40秒，将失败尝试次数设置为10次。然后选择您的内容并保存。在底部，您可以选择允许重复发布、按顺序发布或随机发布。接下来选择您已加入的社区，然后它将随机发布到您已加入的社区。之后您只需点击开始即可。